本节目由穿越者文化教育中心赞助播出。穿越一姐不读书，不如回家烤红薯。各位观众老爷你们好啊，我是阿尼梅范，今天回归老本行，来和大家聊聊 ReZero 中的文字。何を言ってるの？読み書きを教えるから早く座りなさいって言ってるでしょ。初耳だよ。本期将从一个局外人的视角来从破译方法到应用场景以及制作组暗藏的一些细节讯息，360度无死角的把这从零开始的异世界文字给大家说明白。博学博会，话不多说，让我们跟着拉姆老师好好上课。まずは基本の絵文字から、ロ文字とハ文字は絵文字が完璧になってから。诚如拉姆卿所言， ReZero 的异世界文字共有三种，一、ロ、ハ。那为了方便理解，我之后都用罗马音表示了。一文字在故事中出场最为频繁，从水果摊的招牌、冰雪街优胜台的横幅，到故事书的内容用的都是一文字，你可以理解为异世界的平民大白话。而ロ文字则主要出现在王选公告的那六张告示上，硬币边缘、报纸开头。另外，埃及多纳安慰斯巴鲁的话语也是由ロ文字表现，可见ロ文字是要更为正规、有格调，有点文言文的感觉。而哈文字呢，应该和ロ文字的用法相似，只不过至今没有在动画登场，所以不予讨论。一ロハ这三个音其本身就具有意义，它们是日语中假名顺序的一种传统的排列方式，和我们熟悉的五十音 R E U I O 不同，它是以ロハ为开头，也叫一缕波顺。说个题外话， PA Works 的那一部 Hanasaku Iroha， 你能看到这个 Iroha 本身没有文法意义，取的就是这个入门初始的意思，这与故事中绪花匠从零开始的温泉旅馆生活暗暗相合。但是啊，这个很有地方特色的名字就坑苦了翻译，中国直译为花开一缕波，搞得像一缕波是个地名。台湾那儿呢就避开了这个问题，改成花开物语，还蛮聪明的。而洋人那儿就是 The ABCs of Flower Blooming。那一文字东西比较多，我们先往后面放放，从戏份比较少的 low 文字开始。诚如前文，这个 low 文字是不鸣则已，一鸣就唬你一脸。第一季14集的这六张王选告示上密密麻麻全是内容。你看斯巴鲁在告示前啊，看似认真，但其实一脸懵逼。小说中自曝，用一文字以外的字母一概不识。要不是水果店老板过来当翻译啊，斯巴鲁是压根搞不明白上面写的是啥。首先，从字母的重复率和单词长度上可以推测，ロ文字十之八九是英文字母的转化。原作小说对告示具体内容并无说明，所以没法利用。而这里的突破口就只剩下五位候选人的姓名，头像下九成九是名字吧，总不可能是生辰八字。比如艾米莉亚，你看这个字母个数就一样，旁边的菲鲁特也是能对得上，这样我们就推导出七个字母了。不过这样弄其实还是会遇到坑的，前面三位的名字就属于日英混搭。就拿男装大佬库尔修公爵来说，他的英文官方全名为 Clusion Custom， 理论上名和字的第四个字母都是 S， 所以应该长一样，但母有，所以肯定有什么不对。经过各种比对试错后，可以得到他在告示上的名字拼写为 Clutcho Custom， 制作组估计应差不多就行。哎，这可坑惨我们这些搞研究的。那经过一系列神仙操作，范某就在网上找，不是得到了这一张 low 文字对照表，有了它就可以把六张海报全翻译出来啊。比如说第一张王选说明，把字符换成英文字母啊，就长这样。你能看出来啊，这也不是英文，而是日文罗马音。根据能读就能懂的原理啊，则可以进一步转换为，这一段呢差不多就是龙历史上的新预言啊。小说中在王选大厅有提及，但动画只做了个开头，然后把全文都藏在这里了。内容上你看出来也没啥，无外乎是一些官话。而这五位龙选巫女下面的小字，其实就是他们之前提到的施政纲领。比如库尔修主张和龙决裂，还国家与人民，安娜要求资产阶级上位，而代表保守派贵族的普利希拉推行中央集权。说实话，作者跳的这五个角色都蛮有现实意味、政治代表性的啊，在这儿不展开。有了这张表，也就可以知道王国硬币边缘写的是啥。你可以在这儿暂停一下，自己破译看看。Seikinia Lukunika， 正规卢格尼卡。
不会 low 文字啊，姑且还能过；倘若不识一文字，你就等着轮回吧。一文字在故事一开篇就有登场啊，著名的存档点大叔水果摊招牌和写着水果价钱的板子就有很多信息，但老实说并不能用这里来做破译突破口啊，毕竟异世界你看着像可能根本不叫这个。就拿这个苹果来说，在 ReZero 小剧场 Break Time 第一集中，艾米莉亚就明确告知这个叫 Linga 而不是斯巴鲁口中的 Lingo。 让我们回到正片第一集，だから Linga だよ Linga Linga。所以你看到这个长得像哈密瓜的可能叫蜜哈瓜，也可能叫订阅点赞。不过这水果摊也是给了个重要讯息，一文字可能是与日文假名对应的。一文字出镜极多，那破译突破口就不止一个。个人总结下来分正道、邪道、外道三种破译方式。在宅邸的一周篇章中，拉姆夜袭斯巴鲁，强制其学习异世界文字。这里使用的教材为简单的儿童童话书。这本书的封面信息很多啊，包括下方还有之前讲到的 low 文字，感兴趣的可以试着翻翻。但这里的一文字有两行字，而且无法确定这个书啊是不是就叫那个名字，所以暂时不管。那比较好的突破口为下一次轮回中，一文字已经入门的四八六开始自习这本书。这里提到了两个故事，分别是龙和魔女。而在看第二个故事时，斯巴鲁有念出声。怖い魔女、恐ろしい魔女、その名前を呼ぶことすら恐ろしい。誰もが彼女をこう呼んだ。看斯巴鲁这个样子，十之八九是对着书的内容照读，这儿就可以试试看了。第一句，可怕的魔女、恐怖的魔女，写成平假名则为怖い魔女、恐ろしい魔女。你看一下文章开头，不仅字母个数相等，而且两句结尾三个字都一样。呵呵，哎，先别激动，再试试下一句。人们甚至叫不出他的名字。その名前を呼ぶことすら恐ろしい。十七个字母完美对上，很简单嘛。那这样通过这三行文字，我们就一下能得到24个字母。让我们再回到之前轮回，书皮封面已经可以推导出4个字母了啊，还是不急。这里还有一个小线索啊，之后巴鲁斯练字，一张纸写了3个字母，后面两个我们已经认识了，是一和乌。那新手练字再加上50音顺序，第一个字符是啊的概率就非常的大。另外一个破译好去处就是之前说的小剧场动画 Break Time 啊。题外话啊，如果觉得正片看得难受，推荐看这个 SP。除了第一集提供了苹果 Linga 啊与 Li 对应的字母，第二集中费鲁特为斯巴鲁解释异世界的时间计量，他提到了阳日、明日，还有划分时间区域的风、火、水、土4个时刻。此时动画上的文字和他所述内容应该是一一对应的，这样我们又能推导出好几个字母。那现在再回头来看那个童话书的封面，10个字母我们已经有了6个答案。查一下字典可以知道，童话书的假名注音为ドワシュ，而斯巴鲁所在的王国为ルクニカ。啊，前面说的绕来绕去，那其实还有一个最简单明了的方法。来到第二季 OP 啊，也还是没放几次，其中展现的每一位 staff 都先有一个异世界的名字。拿监督渡边正治来说啊，他的名字折腾成平假名就为瓦塔纳比马萨哈鲁。对比一下动画这儿，字母个数一致，而且若是用之前的答案来验证一下，现在能推导出来4个也是完全一致。 OP 中 staff 有几十个，对照起来方便快捷啊，就是挺无趣的。那还有没有更快的方法呢？下面隆重介绍外道破译啊，就是个 bug。 还是在宅邸的一周篇，死了4次的斯巴鲁心力交瘁，跑到 BD 那儿 dodge 伤害。一开始小壁子扔给他一本书让他闭嘴，斯巴鲁翻开书有一个特写，咱先不管标题写的是啥啊，注意看这内容，5个字一段。开头5个字我们已知是 REVIL。 对，你想的没错，这里就是50音含蓄，后面的就是卡基库凯空萨西苏萨松。这感觉就像做了半天试题，临了翻到最后一页全是答案。不过转念一想啊，如果你之前没有试图破译，那其实也很难发现这个答案，所以你说这是制作组偷懒呢还是释放善意呢？
总而言之，经过一系列神仙操作，我就在网上是得到了这一张一文字对照表。有了它，你就可以干很多羞羞的事情，比如说把水果摊上的水果挨个翻译一遍呢。水果店门口的告示写的就是好吃新鲜的水果，被木板钉死的道路上写的是禁止入内。刚刚提到的答案页标题是四大精灵，叽叽喳喳冰雪季最后优胜的横幅上写的是 Winner Winner Kakaya Kashiki 优胜获得。这个 Kakaya Ka 是个什么意思？花点时间你还能看懂这个龙的故事。那范某认为这里最有意思的是在斯巴鲁暴种打败雷姆啊，通关宅邸的一周那个篇章后，脚上的绷带有着几行字：感谢把雷姆林带回来，说好了在一起拉酒。这是谁留的言呢？这个拉酒他的上一次出现是在前日斯巴鲁带着村子里的小孩子们做体操的时候提到的。これは何の余興？ラジオ体操だよ。也正是这些小鬼头被斯巴鲁带坏，叫雷姆为雷姆林。雷姆林，雷姆林，雷姆林林。所以这是村子里被斯巴鲁救下的小孩子们所留的祝福与感谢的话。也就是在下一集，斯巴鲁伤好后就回到村子，再次领着大家做起了体操。可见斯巴鲁是收到讯息然后欣然赴约，这个小细节还是蛮暖的。宅邸的一周是作者长月精心编织的一个故事。第一次轮回认为不会出问题的斯巴鲁开始体验生活，并没有想到要去学习了解异世界语言文化。第二次在拉姆的助攻下，斯巴鲁开始读书认字。第三次，斯巴鲁靠着之前学来的字开始主动了解异世界文化历史。而第四次虽然全篇掉线自闭，但在书库里也是在不停地看书。而到第五次，结合之前书里看到的知识与自身经验，斯巴鲁在 BD 的帮助下确定了咒术的存在，找到了轮回的命门，从而得以过关。有人说斯巴鲁来到异世界学会的第一个技能就是认识伊文字。在网选告示前，水果店老板揶揄斯巴鲁不认识 low 文字，作者是否在暗示些什么？再看到第一季结尾，面对丧尸怠惰的穷追不舍，斯巴鲁用学到的异世界文字在福音书上用血写上了欧瓦利，一记精神之拳 KO 怠惰挫骨扬灰。想要获得有关其他世界问题的答案，不就应该先从听懂看懂异世界语言入手，了解有关历史文化，再结合常识经验去思考解释？看一个标题、几张图、一段你熟悉的文字，就对异界文明的现象下判断。お前、怠惰だったな。